下，孝恩夏恩怀特实在有够瞎。滑雪板名将怀特酒醉被抓，他在美国人心中红发榜上的排名也将倒退撸。他在一间纳什维尔饭店借酒装疯，连警察都到场处理。怀特想搭计程车落跑，却撞得鼻青脸肿。这位两届奥运金牌得主被警方以酒醉闹事和破坏公务的罪名起诉。从其他奥运选手的经验看来，赞助商对他的大暴走应该看得很开。怀特超级瞎的行为真是丢尽了红发和滑雪板族的脸。你有在饭店大暴走过吗？留言告诉我们吧。来跟我们一起赶快到脸书